发是不是有很多种啊？但是你看完看去，其实你会发现这里面很少找到 CS 的，大部分都是 CI 或者什么 Bing， 是不是 Bing 啊？因为我们说了 CS 不是大小写区分啊，而 Bing 也是什么，二进制也是吗？是不是也区分大小写啊？所以有没有必要两种同时存在啊？没有必要。所以大部分的时候你看到都是什么 CR、CI、CS， 没有啊 ，CS 很少。有是有啊，不是说没有。那么这个地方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所以知识很多啊。其中大家看一下这个 GPK 是不是支持什么？是不是支持这样的一个东西？看到 yes 这个地方代表什么呢？默认，也就是说默认都是不区分什么？不区分大小写。你看这地方是不是也是一样的？你再看啊，这地方你看有很多啊，什么 Icelandic 是不是？哎 ，Latvian 这个 Romanian 是吧 ？Romanian 罗马尼亚吧，对吧？那个Latvian 应该是我不知道什么 ，Swedish 是吧 ？Spanish 西班牙 ，Polish 是吧？这个波兰对吧？等等 ，Danish 什么丹麦之类的啊、哦，也就是知识很多，但是你唯一在这里面找不到什么 UDP-Chinese， 也就是说它意味着支不支持中文比较 ？UDP-8 的情况下是不支持中文比较的，但是 GPK 支不支持什么 ？GPK 是支持中文比较，但中文比较你会发现，那我问大家一个问题，汉字。中比国大吗？啊？这个问题问的有水平是不是、啊？中比国大吗？对不对？没有办法比较，是不是、啊？中文是没有办法真正比较的，但是我会告诉大家，中真比国大。不是因为编码，是因为人家比的是拼音。Z 比 G 要什么？大的多，而且是不是、啊、所以它是比较，它比较的拼音啊，中文区分的这个、啊、那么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，我们数据库是不是支持很多种，是不是支持很多种这个比较啊，校对级啊，支持很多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校对级的一个应用啊。校对级应用，校对级应用，校对级我们说是不是用来比较啊？所以只有当什么呢？只有当数据产生什么比较的时候，谁才会生效？校对级才会什么生效？而我们之前给大家看过，其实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我们默认的校对级是什么来着？还记得吗？默认的校对级什么？还记得吗？是不是都是 CI 呀 ？CI 代表什么来着？区不区分大小写？不区分大小写啊！所以默认的一般我们都是 CI，CI 代表不区分大小写。了解这样的一个东西啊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做一组对比啊，我们做一组对比什么呢？我们使用什么呢？我们这地方你会发现找不到 CS， 对不对？优点发是不是不支持 CS 啊？刚刚看了，是不是不支持 CS 啊？所以我们这地方拿什么呢？我们拿 CI 和，但是它支持什么？是不是支持 Bing 啊 ？Bing 我们是不是就代表它可以区分大小写啊？所以我们接下来对比什么呢？使用 UTF-8 的什么呢？八的。杠 Bing 和什么呢？杠 CI 来验证啊，这个两种不同的校对级效果。那我眼外里是不是要两张表有不同的校对级啊？那么接下来先做一个什么呢？来，我们来创建表，创建表使用不同的校对级 ，create table 什么呢？比如说我们这地方叫做。my 杠 collect 一，或者说 collect 杠什么呢 ？bin， 说明我当前有什么校对级。这个地方我就做一个东西啊，怎么办呢？我就来一个 name 字段，放一个叉一，几个字符？一个字符叉 set 什么 UDM8， 然后再指定 collect 为什么 ？collect 这个地方来 UDF8 杠 bin， 刚刚是不是有这个校对级啊？上面是不是有啊？在哪个地方来着？UDF8 杠 bin 对不对？这是第一个，我们再来一个同样的一个表，杠 CI， 这个地方其实你不写就可以了，因为不写默认的就是什么呢？杠 CI， 但是你也可以写上 general 杠 CI， 因为刚刚这个地方其实你看到，这地方是有一个我说了，后面有 yes 代表什么？默认啊，你看是不是默认啊？好了，当我们两张表都创建好了之后。
表选项不需要 modify 什么 ？modify 是不是对字段呢？表选项是直接修改啊，记住这一点啊。所以这东西说明大家也没有去练，你自己去练一遍也要。练完之后，我们再把上面这些数据一查，你会发现有没有变化？有没有变化？没有变化。虽然我已经修改了这个结果，但是事实上呢，没有变化。这就是为什么呢？